速度。这个大灯，连续横滚。哇塞，可以，哟，改屁！吼吼吼！连续横滚。大家好，我是耗子。这回呢，我们来一块看看地平线模型新出的这款翼展1.1米的这个特技飞机。它呢是一个机翼和评尾全都是快拆，非常方便，外场装机1分钟搞定，真的特别省事儿，而且涂装很精美，这个表面这个喷漆很漂亮。那么这个飞机它到底怎么样呢？这回我们就来一块来看一下吧。来，先来开箱看看。哇，很长的一个彩盒包装啊。非常简单的去飞，然后超强的动力系统，以及从运动飞行到特技飞行啊都可以。还有就是全金属舵机和高亮的航灯系统。来看一下这架飞机的参数啊，这个飞机翼展1.1米，1105毫米，机长1.1米，标准的一个特技机的尺寸啊。来开箱看一下，这就是这架飞机的全部东西了啊！哇，好漂亮啊！这个涂装的感觉，白。黄黑也非常经典的配色啊！这个飞机呢，它的所有的电子设备都是已经装好了的。舵机，哎，它这个连杆很长哎，啊，摇臂很长啊，这样的话你可以调整它多亮。比如说你要嫌这个多亮不够的话，可以把这个连杆往最外侧这个洞上面去调，就从基线上面把行程加大了。一尖的航灯，这所有的线的这个这个贴纸都是有喷漆的。整个非常平整那么过来的啊，机翼的上表面是吧？还可以啊。起落架，带有一个这是塑料的轮罩，然后金属铝合金喷漆的起落架，很漂亮，确实很漂亮。那这个转接头估计是一个国内玩家必备的啊，它这个是 IC3，它中间带一个这个不知道是接地线还是什么，然后国内的电池因为都是 XT60的嘛，所以需要这么一个转接头。机舱里面看一下，对，它都是这样的一个头，看。它是这样的 ，XT60是直接插不进去的，所以需要一个转接头。然后刚才我开箱的时候我还说呢，我以为厂家忘了给我发这个机翼的主梁插管和评尾的主梁插管了，结果我打开了机舱之后才发现，哦，原来它的插管都是在这个地方都已经预留好了位置了。主梁呢揪出来，里面是这个评尾的，这个设计太人性化了。看里面2个孔，然后机身这个是地平线的自稳接收机已经装好了，2颗舵机，前面这个呢就是机翼的这个快装的机构了，然后是绑电池的位置，机头的电机和电条也是装好了的，水平尾翼分体2片的，也都是喷漆的，很漂亮，而且它这个舵面铰链，每一个舵面都是有铰链的，看中间这块啊。这边也是有的，包括副翼这个很明显，看中间这个位置，这个黄色的这个地方，这块，这都是有铰链的，这样舵面的寿命很长，而且舵机的这个都是球头的，你看尾翼的也是。好了，我们来给它装上。这个飞机的装机部分啊，其实只有2个地方需要拧螺丝和使用工具，一个就是机头部分，机头部分是1颗螺丝固定这个桨罩。然后里面的螺旋桨是一个螺母加一个垫片就搞定了。起落架部分，嘿，这个起落架是需要拧4颗螺丝的，它是一个盖板，把起落架放上去之后，再把这个盖板装上，4颗螺丝就搞定了。当然这个轮罩和轮子啊，这个是出厂已经装好了的这个地方。OK， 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非常牛逼的快拆部分啊。首先是评尾，这个2边各一个这个白颜色的这个按钮，摁着这个按钮一拉，这评尾就下来了。当然这边是因为有球头啊，有这个舵机的连杆，如果这边的评尾要拆的话，你需要把这个球头摘掉。当然这边就可以直接拉开了，装的时候往上一推，对准后面的这个双升降舵面中间的塑料，哎，就装好了，是不是特别方便？然后机翼的快拆我们看一下啊，机翼的快拆使用的是这2个，就有点类似于4驱车的那个车壳的锁扣，你看转90度，一拉这就出来了。出来之后，机翼往外一揪。一根处呢是有这个舵机插头的，前后是2个固定销，然后它的这个金属的刚才那个90度那个玩意儿啊，就是插在这个地方了，是不是有点像4驱车的那个那个东西？然后装的时候就是往上插，
插到底，把这个一摁一转 ，OK， 这个位置，而且它是有锁的啊，因为它是你得摁着它才能转，你看你得摁着它才能给它弹开。装的时候摁到底一转，非常简单可靠。舱盖也是一个卡扣，好，非常省事儿啊。装机啊，基本上就是室内5分钟，外场2分钟，太省事儿，太厉害了。然后这个飞机我们看一下它的细节，这个飞机它整体是有颜色的地方都是喷漆和贴纸的，白色的地方是露着泡沫原本的颜色的啊，这个缺少点喷漆，如果能喷上白漆，能够遮盖一下，你看泡沫这个形状，尤其是机头这块挺明显的，机翼这儿也还好，如果能遮一遮的话，这个就堪称完美了。然后舱盖这个黑色是喷漆，机翼前缘的黑色啊、黄色呀，哎。下表面整体是一个黄色的喷漆啊，这下表面真的非常，这太漂亮了。整体喷漆的起落架和这个下表面也保持了非常完美的一致性。而且这个机翼就是开箱的时候说了啊，这一条这个贴纸之后再喷的漆太亮了，太漂亮了。轮罩也是喷漆的，很漂亮。然后尾翼部分这样过来，垂尾上半截喷漆的，平尾这边也是喷漆，是吧？这个很漂亮，而且这个飞机它属于一个常规的特技飞机的布局，前缘带一点后掠，后缘带一点前倾，它并不像传统的3D 机似的，这是一个大90度的垂直的前缘，这个还是有一点这种冲击感的啊。而且这起落架也是，它是向后有倾斜的，整个飞机就是摆在地上很有这种冲击力。反正整个飞机给我的这个质感啊非常好，整个飞机的这个效果。硬度感觉真的，乍一看哇，这像一个轻木机的感觉似的。来，我们通上电看一下各个舵面。遥控器，哎，我给它搭配的是这个地平线的 NX7E+，它这个飞机对这个遥控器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非常省事儿的一个点是什么？就是你对频的时候，直接就可以读取这个接收机对于这架飞机的设置，这个出厂给你设好的，里面的舵量啊、曲线呀、大小舵呀，它出厂都给你设好了。高级玩家你就可以再根据你自己的飞行习惯去调整这个不同的这个通道的大小舵和曲线什么的。当然，其他的正反舵啊什么都是给你调好的，非常的省事儿。装电池，我给它搭配的是 4S2700毫安时的30C 锂电池，它的建议是2200到2700，厂家测试说是3300都可以装进去。那如果你作为练习训练的话，3300完全没问题。这个就是你需要搭配的这个转接头了，或者你就得把这个头换成 XT60。啊，插电，塞吧。好，等待飞控自检。啊，动一下。啊，再动一下 ，OK， 这个因为它是有这个自稳的飞控嘛，所以它这个是动2次就没有问题了。盖盖，它这个飞控默认是3个模式啊，也就是自稳、增稳和手动。然后这个都是出厂设好的，我只是我调了一下这个舵量，我们从手动模式下看吧。副翼我这个设置舵量是很大的啊，我是通过这个连杆，我是通过连杆这个孔位把这个舵量给加大了，然后再通过大小舵给它调了一个3档的大小舵。升降舵也是啊，升降舵也是我给它加大了，从这个行程上给加大了。中舵、小舵我设的是一样的，然后方向舵也是，方向舵它出厂设的就很大啊，升降舵就是这么一个状态，大小舵。好，来吧，试飞一下。啊，计时器我们设置5分钟啊，然后先用中舵量飞2圈，基本性能试试。好，加速起飞，哦，自然离地，哎，舒服哎。稍微加点速。我们先来2圈起落性能的测试啊。这个我现在是什么手动模式？先拨到增稳模式。这个增稳模式飞着非常的舒服。好，我们直接落地连续。飘，哇塞，稳，加油起飞。好，动力垂直爬升，4S 的动力啊，非常爽，没问题，垂直爬升完全没有问题，可以一直往上窜。通涨速度，垂直爬升，连续横滚，哇塞，这飞机很爽，这还是中舵量，当然我设置舵量比出厂的设置舵量大啊。倒飞，正飞，
试一下基本的简单的特技性能啊。1/2倒鼓8/8字，这飞机很板正，飞着太正了。横滚，哇塞，可以滚得很正。啊，1/2倒鼓8/8字。转回来，我们试一下筋斗。啊，稍微调整高度，低一点的高度进入。来，筋斗起。不用给全油门俯冲的时候速度稍大啊，不像3A 的那种感觉，3A 是很匀速的，它这俯冲的时候没有阻力手段，所以俯冲的时候速度是略大的，还可以。然后拉一个小半径的筋斗，嘿嘿嘿，这还是中多量，可以。然后14号转试一下，发生多量够不够？够，转过来了。好，然后我们这边再来一个14号转。左，调个大多量，看一眼侧飞能不能侧得住啊？侧，可以，侧飞可以侧得住，侧飞圆周，哇塞，可以，哦，改出。好，推一个倒的，这个飞机我觉得还是挺舒服的啊。倒推一个外筋斗试啥？倒飞状态进入推，适当修一点方向度。这个做这个标准的特技动作还是用中多量比较好。推下来可以，推起来，推一个倒的这个这个1/2鼓8/8字。倒飞，好，推起来，翻滚，完全反着做啊，全程倒飞，倒飞低空通场，太稳了这飞机，而现在有2级风呢，2、3级风，这个状态飞机可以飞得这么舒服，大多量，连续横滚啊！这飞机很适合耍我们要耍一耍它了啊！小半径盘旋，急拉起，推平，下来，哎呀，来一个快滚，再来一个，很暴力的一个休闲飞机啊，一个特技飞机，真的又能特技又能运动，这飞机。低空，但是悬停我觉得停不住啊，试一下，它这个多量还是不够，你看，停不太住，我觉得。要不往上走，我就下来了，改出。小飞机有点意思啊。可以，而且它双升降舵，因为只有单边推嘛，它并没有说我在动作比较大的时候飞机会有滚转，整个舵面非常的硬度非常好。看。要是它软的话，它一推或者说一拉，尤其是推杆的时候，它特别容易滚转，这就很舒服，很舒服的飞机，全程倒飞。可以，这飞机太爽了，太棒了。好，计时器差不多了，我们这一圈倒过来之后，准备着陆。好，准备3边着陆，4边、5边对正半滚，啊，贴地飘啊，推，抬着屁股飘，跑，转，测一下电，计时器刚才超了30秒，那也就是说飞了5分30秒。
看一下啊，3.84、3.85，这可以。2700毫安时的电池飞了5分半，然后我刚才是有那种就是暴力啊，有那种悠着劲儿飞的，那也就是说基本上2700的电池飞6分半没问题，完全没问题。然后如果你是2200电池，它的动力性能，特技性能会比用2700的要好一些，因为它毕竟轻嘛。但是估计时间你就设个5分钟，那就差不多了。如果你要是想这个用来训练练习啊，用3300电池，那基本上能达到，我觉得至少能达到一个8分钟一个状态。所以对于这个特技飞机来说，运动机来说，这个续航的时间我是非常满意了。而且这个飞机就是飞行的质感真的太让我惊讶了，非常的稳，非常的准。今天这个风大概是一个1、2级风、2级风左右的一个状态，然后风呢还算是稳定啊，然后整体飞机飞行过程中没有任何的这种受风影响的晃动。就是我基本上是用这个增稳模式飞的，起飞的时候是一个手动觉得飞机它有一点不稳，就毕竟这飞机太小了嘛，一展1.1米的一个小特技机，这飞机越小其实它越很灵活。但是切了增稳之后，非常有这种大飞机的这个手感，一板一眼，一下是一下，做动作整体非常的舒服，很优美。中多量、小多量啊，进行一些基本的特技飞行的训练，什么3A 啊什么的飞行都完全没问题。筋斗可以拉得非常舒服，防撞舵修着飞机也不会晃屁股，这飞机真的很舒服这感觉。然后大多量还可以暴力的耍那个快滚啊，然后那个子弹滚啊，然后做一些螺旋啊，都完全没问题。哦，对了，这飞机还是有航灯的。刚才因为有点暗，我没太注意。看左红右绿，然后它还有一个这个频闪灯，右绿加频闪灯，然后尾部还有一个常亮的白灯。就是这架飞机在外观细节上面是一架非常精致的飞机啊，然后再加上它整体的这些设计的特点。一个是它这机翼快拆的结构，还有一个平尾快拆的结构。这样的话，你的飞机是非常便于携带的啊。而且这架飞机你的所有配件都是可以在国内的地平线的这个官网上面都是可以配到的，这样任何小磕小碰、炸机什么的都不用怕了。好了，这回地平线的1.1米的特技运动机测评到这，下期再见，拜拜。